你话呢位诗圣系何朝何代嘅人物啊？既系诗圣，可曾青史留名？史书里边冇佢。哦，都系咁啊！因为佢嘅诗属于另外一个世界，一个拥有千载风流、文采耀目嘅世界。唔通你讲紧传说中嘅仙界？笑啦，啊笑啦！同你哋呢度比起嚟，我系仙界，好不为过。你去过咩？系喺我梦里面留低嘅画卷，系我残留嘅记忆。范大人，你嘅意思系你喺梦中游历仙界，仲背咗首诗翻嚟？陛下，范闲所言过于离奇荒谬，如此狡辩实属欺君，请陛下升裁。庄先生，你老师作的诗多不多？家诗注诗良多。那不为人知的都有好多。唉，史海勾沉，鲜为人知的只有刚刚展示的那一首。哼，谁说我梦中只是背了一首？李知，闭目。范公子，你若要作诗，奴才斗胆，愿为你抄录。范大人系想临时再作两三首诗，证明都是由仙界睇翻嚟嘅。你唔知道嗰段记忆就好似刀刻苦作一样，刻喺我个脑入面。我睇过嘅每一个字，读过嘅每一本书，都记得丝毫不差，历历在目。你知唔知道你喺度讲紧咩？哼，恐怕系气急败坏，已经开始胡言乱语啦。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。君不见高堂明镜悲白发，朝如青丝暮成霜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莫使金樽空对月。天生我材必有用，千金散尽还复来。春花秋月何时了？往事知多少？问君能有几多愁？合掷一江春水向东流。不知天上宫阙，今夕是何年？我欲乘风归去，又恐琼楼玉宇，高处不胜寒。岂无弄清影，何似在人间。嘴里挑灯看剑，梦回翠阁连营。八百里纷飞下席，五十年番塞外声。沙场秋点兵，在天愿为
地役了，在地圈外，连你这莫愁前路无知己，天下谁人不识君？元照花林皆似霜，宫里流霜不觉飞。卧婆山何在？城春草木深。感时花溅泪，枕边好还香，扰惊心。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有灵犀一点通。五花马，千金裘，呼儿将出换美酒。我欲乘风归去，又恐琼楼玉宇，将军高桥留一夜，听春雨，心寒流朝买杏花，驶出阵关无孤人，千山鸟飞绝，眼惊人中灭，十年生死两茫茫，不思量，自恨千里孤身。无处话凄凄，纵使相逢亦不是时。尘满面，鬓发霜霜，花有清幽，有幽霜霜。牧马声细水深也难容，人生自古谁无死？留取丹心，朝看青。不见古人，后不见老者，念天地之悠悠，独怆然而涕下。哎呀，范公子早就过百啦，咁就咁多啦。呢个世上边有乜嘢仙境？如果冇仙界，呢啲诗句又从何而来？咁肯定系佢自己写噶啦。就算呢啲诗都系佢自己写嘅，就算佢写咗千首万首，都证明唔到嗰首七言佢唔系抄袭噶。随口吟诵就系千古名句，咁样嘅人何必去抄？根本不是去抄。识经著文，我不如你；背诗，你不如我。做文坛大家，我唔得；做人，你唔得。我追玉面，轻且去。你的命啊！周先生，你醒醒啦！